South Lemon Tree。Hello， 大家好，这都是台中市捷运绿线终于重新开通了哈。那我们今天来体会一下，顺便来了解一下台中市的大众运输工具，这样就能够让你玩得很开心。好，那么就稍微八股一下，来了解一下台中市的地理状况嘛哈。台中市总面积大概2200多平方公里，其中以山区为主的和平乡就占了快一半，1030多平方公里。好，那我们今天重点来讲哈，我们五都改制前所称的台中市，一般是在讲说屯区加市区啦，真的不大了，才166平方公里。那所谓屯区是指什么？北屯、南屯、西屯就占了136平方公里。那真正的市区才多少，你知道吗？30平方公里，甚至最小的中区是1平方公里都不到。所以有没有很容易玩啊？好 ，Google Maps 这个还有一个台中市公车2个 apps， 我们都说 APP 啦哈。这2个强烈建议你的手机里头一定要有。交叉使用之下呢，你会发现很好用。比如台中等公车这一个，它连 U-Bike 资讯都有另外当然了，最好在便利商店买张悠游卡。如果从高速公路下来，有2条主要的干道，一个是中清路，一个是台湾大道。那这2条主要干道呢，就直接往市区里交汇了。然后呢，捷运绿线呢就通过这2条主要干道。那么尤其你从高速公路下来的这一条台湾大道呢，一定要记得。从国道1号下来往东南方向，它就是往旧市区的旧火车站。那么往西北呢，就是往东海啦、高美湿地那边。那你可以看到台湾大道呢，跟捷运绿线呢是在台中市政府站交汇所以市政府是一个很重要的转运站。那么这是从台中市政府站拍的情形。你看那个捷运就是一路从高铁往文心路方向跑。那为什么要特别介绍台湾大道这条主干道呢？因为它有一条公车专用道，上面的公车是很频繁的。你现在看到这一条呢，就是台湾大道的公车专用道，上头呢有这种特殊造型的公车亭，以及你现在看到进站的这个以300号为开头的双节式公车。当时市政府的构想是类 BRT 的设计，可以某种程度去取代捷运。所以如果到台中呢，可以充分利用捷运绿线跟这一条 BRT 的公车路线。然后再透过你手机的 App 呢，去接驳次干道的公车，就可以四通八达。这算是一个很好的 Traveling Good Plan。好的，那么这个就是台中市府站附近人们开始去试乘这个捷运绿线了。另外一个很好用的交通工具，这个就是微笑单车 U-Bike。在每个捷运站附近呢，跟重要景点通常都有 U-Bike 可以租借。当然也可以透过你的手机 App 呢来了解它的租借点。不过要注意一点，就是 U-Bike 它有分 1.0 跟 2.0就是第1代跟第2代务必要分清楚。这个试乘期间，你可以看到它外面也摆这个告示牌，它写北屯总站到高铁嘛这是市府站内底小可有一寡点了以后可能会更加的充分。那这里也有箱型电梯呢，可以直接搭到月台。那你一踩上这个步行电梯呢，它就会跟你说它要慢慢开始加速了。那这个很吸睛的地方，可能未来还会有新的店面进驻吧。免挂，其实班车呢5分钟左右就一班了好，那讲到这一条捷运你知道从规划到实际开通多久？你知道吗？实在有点夸张了10几年。那么各中当然有几个离离扣扣的原因不过我们可以就这个点来思考想要一条捷运爱10几年才通车虽然咱常常咧批评对岸怎样，但是你甲看人对岸做一条捷运，做一条高铁，爱偌久？盼望大家思考啦咱台湾要更好
好，那这个是在3月25号当天重新试乘早上拍的情形哈，好像人潮没有像第一次试乘那么拥挤了。哇，嘿啊嘿啊嘿啊！你看看涂骹这侪嘿啊，这是车厢内底的广告啦。基本上这一任的市长卢秀燕吼，人敢若较顶真吼，所以坐起来你的车嘛就平稳。乘客可以在车头跟车尾的车厢哈来看这个行走的情形，所以你们也发现是没有驾驶，那也就意味着是透过中心控管啊。为了让影片进快一点哦，有2倍快转哦，不是这台车走遮紧哦吼。那是照一般国外轻轨吼，高架轻轨这个设计，车厢通常会较窄，这个台中捷运绿线还好呢。慢慢入来这个所在是台中高铁站吼，就是从北屯来的终点站。那么到这个站，也转乘高铁，嘛用转乘台铁进入到台中市的中区，就是旧市区啊。那目前看起来在使用的就是悠游卡一卡通，还有这个 iCash 2.0哈，当然嘛是用投币式。这是捷运的出口哈，就是往左是高铁方向然后往右是往台铁。往台铁这个方向哈，有很多可以逛的商店哦。
好，那么这个输送带呢是在我们到高铁站的方向。这边是高铁站哈，高铁站这边也有很多商店。这个画面就比较有趣的哈，台铁便当的高铁站那边，个卖了袂歹。咱来一个 bonus 啦吼，就是利用这个台湾高铁站的三铁共构，咱来坐这个火车来到附近的彰化吼。伊若坐区间车，甲遐差不多10分钟左右尔吼。啊，彰化出名就是一寡好食的嘛，遐上出名当然是彰化肉丸咯。咱今仔来食看卖啊咧。这是电气化的区间车哈，行驶在传统的铁道上呢，也是别有一番滋味儿。看到那个大渡桥呢，我们跨越大渡溪，已经来到彰化了。哦，这里也卖台铁便当哎。这个是彰化车站，最近好像内部有一些改装哦。因为来到这是火车站附近哦，周边都有一寡很有名的美食。那么火车站外面哈就有 U-Bike 一样可以租借哦。来到这一条路呢，就是火车站附近，大概步行3分钟、5分钟的路程，就可以来到这个阿中肉丸。你看着这就是经典的彰化阿彰肉圆。今天是平常日哈，所以还好人没有很多。如果是假日，我跟你讲绝对排队开一边。那除了阿中肉丸以外呢，在火车站这附近还有中华肉丸、
啊，我记得糯米炸了哈，我记得猫薯面啊，还有一个就是太原蒸饺等等这种景苗。因为等区间车到高铁呢，还有一点空档呢，我就来火车站旁边这里来喝点凉茶。那我又回到台中高铁站哈。那么今天如果你是从彰化呢，想直接进到台中旧市区呢，那就可以搭自强号，就直接到达台中旧火车站。哇，你看这个台中捷运站也有卖泡面哈。接下来呢，有另外一个 bonus 呢，就是要从捷运站怎么样到台中逢甲夜市啊？那这里要来示范一下啊。首先最方便的站是文心樱花站哦，你从这里下车出口右边，大概不到1分钟就会看到公车停了。是捷运文心樱花站。那么你会看到这个站上呢有33号跟37号呢是可以直接搭到逢甲夜市。如果有一种情形，比如你看你的 APP 或者上面的讯息呢，可能需要等很久 ，maybe 30分钟以上，那么没有关系，还有下一个 Plan B 我建议你继续往前走，继续往前走就是往台湾大道或者西屯路这个方向呢，你会先看到一个在西屯路口的台北内湖来来豆浆啊，这个也是名店哈。那或者到对面的路易莎咖啡喝个咖啡都可以。但如果你想直接到逢甲呢，那就直接右转啊，右转进的这个西屯路呢，就是往逢甲的方向。然后你就会看到一家全家的便利商店呢，前面的这个车牌。好，那么这上头除了37号以外呢，还有25、35、45号都可以直接到逢甲夜市的。逢甲大学这边当然是以夜市知名，如果你来得早呢，也可以到校园呢，或者附近有一些很不错的店呢，可以走走逛逛。逢甲夜市商圈里头呢，有几家不错的正统道地香港味哦，像这一家士蛋啊，广东话叫做喜蛋就是随便的意思。它的蒸饭非常的不随便哦，真的是不错，你可以来吃吃看。另外还有这一家叫做非常港式也是道地的香港美食啊，卖的是车仔面啊，或者说车水面那这一家也可以来试看看。它所用的这个面呢，叫做竹升面很道地的香港面。如果时间刚好呢，也可以来逢甲夜市走走逛逛啊。好，那今天先介绍到这儿，我们另外专辑再来介绍逢甲夜市。闲民漫游。